叫我一声夫君，我就放了你。司有余，转进这件事情对你没有好处。我是你的夫君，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。你现在要对付的是楚国的敌人，其他的事情都不要想。将军，太子请您晚膳时候去大院子里。太子殿下，青铜何时跟我也这般客气了？不知太子殿下叫青铜来所谓何事？啊，本宫是听说你没有随大军一起回丹阳城，所谓想请你吃顿便饭而已。来，坐。来，青铜，这都是你爱吃的菜。多谢太子殿下赏赐，末将惭愧。将用完膳了，先行告退。方才的太子府，你定然没有吃好吧？阿禄为你准备了粥食。算了，先上药吧。你能不能转过身去？娘子在为夫面前要不好意思到什么时候？好好，为夫就转过去。放着。窗外有人。花嫩绿的树叶放进箱子里做岁月的书签，让它代替青春陪